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10月17日，今天国家监察委发布了一个消息，住房和城乡建设部法规司副司长陈维接受监察调查，给大家看个截图啊，注意上面的简短的字，最后的一行不太清楚是吧？我也放大一点，放大不了，大家再看一下。你看他这个表述啊，非常有意思，不要看简短的几个字，你仔细研究，以前这些类似的新闻发布的时候，那就是国家监察委总纪委就完事了，只有他，你看下面加一句枣庄市监察委员会监察调查，什么意思？是因为他级别低吗？不对吧，应该是和枣庄有关系啊，也就是属于山东省的官员，对吧？那么是不是这位官员？我从网上看了一下，这是他的图片呢，应该是他。但是你看，这个另一个陈雷是枣庄，来自枣庄的，是这位，好像有点像啊，但是头发是没不一样啊。这个头发是光光的啊，有点像我的头发，那个头发长得是很浓密啊。那么这条消息是什么时候发布呢？是2015年啊。这位是非常有名的一个山东省的一个官员啊，山东省枣庄市的。那么根据网络的消息啊，2015年2月28号，这个有一条消息发布，是枣庄市市委书记陈维确认被调查了，与另计划妻子古丽萍关系密切。哎，这很有意思啊。当时也是轰动一时啊，也就是在2月28号，总纪委援引山东省纪委的消息，说是山东省委书记啊，山东省枣庄市委书记啊，这个陈维涉嫌调查了。那么说是这个1月27号，枣庄市政府啊官方网站叫书记自创，说是当中啊有关陈维的简历被悄悄的撤下来了。那么那个时候，当时山东省称陈维为最年轻的市长了。那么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很有意思。我看他个人的简历啊，那么应当哈，我分析应当是这是同一个人，因为叫陈维的这个名字太多了，找了半天啊，但是看这两张照片好像不太像一个人，差别太大了。那么山东枣庄这个陈维啊，是1966年出生的，那很年轻了，浙江金华人，87年2月啊，这个坐上共产党这个贼船的。那么华东理工大学啊工业自动化毕业的，还在日本东京啊大学研究生院这个读这个经济管理专业毕业，博士研究生学历，工学博士学位，管理学博士学位，算博士。你想这么一个官员到山东枣庄去当市委书记，实在有点委屈了一些啊。那么根据消息，这个人是84到88在解放军信息工程学院学习，那么88到90在哈尔滨船舶工程学院学习，那么90到93在华东理工大学自动化控制和电子工程系学习，93年到94年在日本东京这个留学啊，也就是94到97还在日本东京得到学位啊。你想，可见这也是高科技人才，知识精英了，学历呢绝对是完整啊。那这样一个人，这个根据网上介绍，他在97年到2000年还在日本的欧姆龙啊株式会社健康统辖事业部担任主任，这个担任这个欧姆龙大连有限公司总工程师啊。97年到2000年还在大连有这么一段经历啊。那么98年到2000年还是中国留日同学总会的会长。你看这个是好像这个社会活动也比较多啊，这个比较活跃。那么2000年以后，在胡温那个时代才到了山东威海市当市长助理，以后这么一路就攀升上来啊。
一直在威海市当领导。关键是什么呢？2002年到03年，共青团山东省委书记当总书记，也就在那个年代攀上了这个零极化了，属于这个共青团派的大佬了。那么在山东省啊，这个共青团派的一个算是一个领导了。那么有没有可能在这个期间就和这个古丽萍拉上关系了？古丽萍也是在官场上非常活跃啊。中共就是这样嘛，这个一人得势，鸡犬升天呢。也就是说，令计划当时是胡锦涛的大秘呀、大管家，有点类似这个，就是当年的权势，就类似现在栗战书吧，对不对？那么，肯定他太太也跟他沾光啊。古丽萍据说也办了很多企业啊，生意做的也是非常红火，手里非常有钱的、啊。那当然，这个对于这个陈维来讲，能攀上这个令计划，继续太太。那肯定是求之不得，可以想象啊。那当年这个令计划和他太太就非常重用这个陈维呀、啊。陈维，你想有如此多的简历啊，很少有这样的官员啊，这么这个完整的履历啊。这个又是留学，又是留洋的啊，又在这沿海开放城市里这个做地方官啊，所以估计当时可能对他有很多承诺。那反过来讲，他可能也要贿赂这个古丽萍和这个令计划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看到为什么现在被抓，估计和这件事有关系。这也是派系斗争啊，选择性的反腐败啊。那么关键往后看就非常有意思了，说是这个人，这个2011年、12年，山东省枣庄市委书记、市党校校长。那在枣庄呢是叱咤风云的人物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地方就像一个小皇帝一样，山东省。你看这个枣庄曾经出现过铁道游击队嘛，大家看过电影都知道啊，在那个年代，就是谈起我心爱的冬不拉，到现在看到这个简历，想起这个电影，觉得特别有意思。那么12年呢，就担任这个市委书记兼人大常委会主任的，大权在握啊。15年被免职的，什么原因？令计划古丽萍案发呀。全都开始了，然后开始遭到整肃了。于是这个人当年我看到网上消息讲是，这个被2015年2月28号，山东省纪委就把他给抓起来了，涉嫌违纪违法，正在接受组织调查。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1个月以后，这个人竟然又这个平安着陆了，然后这个到了一个这个公司去工作。到一个啊，好像一个什么公司，这个也是一位比较有名的企业嘛，当了这个董事长啊。那么有一段时间，这个人就是销声匿迹了，再没有消息了啊，不太清楚到底这个发生了什么。那估计如果是这个陈伟的话，那是不是就是说在那个调查过程当中没有发现他有？腐败问题，或者发现了某一位团派的这个领导人保了他，然后他又到了这个住房和建设部当了法规司的副司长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我估计应当是这种情况。如果不是他的话，不可能这一次住建部网站，中纪委的网站，却要加一句话：枣庄市监察委员会监察调查。那说明什么？旧事重提，旧案重提。为什么重提？因为现在到了一个非常时期了，习近平内政外交陷入困境了，有可能和美国发生这个战争啊。在这个战争的年代，你想特别担心那些带路党啊，也就担心令计划这个继续嫡系啊，卷土重来哈、啊。这个原本可能像对他这样官员，枣庄的吧，也就算了，不再整了。但是，一看现在这个形势不行啊，这种人一旦是有一天这个大环境发生变化之后，有可能和党离心离德，肯定是和习近平这个派系不是一个这个圈子里的，对不对？他还是留恋这个令计划和古丽萍那个年代，胡温那个年代，而且又有这么多的头衔、学识、学历，
估计工作能力超强，对不对？我们知道枣庄出了不少官员，还有个官员就叫王松国吧，现在不在武汉当市委书记，也是枣庄出来的，对不对？这个很难讲的，说不定他们之间有矛盾也很难讲。但是今天我看10月17号，中央纪委国家监察网站监察委网站忽然间发布了这条消息啊，我就从网上查阅这些资料，看到这两个人的情况，估计是应该是一个人哈。最后再一次给大家看看这个照片，看看是不是一个人，应该是一个人啊，是不是经过一些历练，经过上次那个挫折之后，这个受到了这精神打击啊，所以这头发掉光了啊，有没有这种可能啊？我想恐怕也是一个人。你看，这是当年这个2015年的时候发布这个消息的一个人。那么不管怎么样，反正都是反映了中共党内的这个权力斗争啊。要查腐败，人人都有，但是光有腐败也不行，还要站错了队。那么选择性的这个执法的利剑才能落到他的头上啊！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就到此结束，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，谢谢，再见。